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我们来看一只佳能的18135，这是由辽宁朝阳市的小伙伴邮来的。看一下，这个镜片呢都已经摔掉了，一晃这个镜头啊，里面哗啦哗啦直响啊，说明这里面摔的应该是挺严重啊。变焦呢也变不动。废话不多说，下面我们开始拆解。这里发现一颗螺丝，这里摔断了，完全的脱离了。接下来断开主板的排线，我们把主板取下来，取下马达，再把胶皮拔掉，开出变焦筒。在这里我们看到了问题，就是镜头变焦杆还有电刷部分掉出来的螺丝呢，就是固定它的。抽出对焦支架筒，接下来我们把这个断掉的进行修复，使用强力胶把它固定好，并在两侧打入金属钉，让它变得更加牢固。下面我们就开始进行安装。固定这个变焦杆，我们要用上螺丝胶，防止它再次松动。安装马达，安装主板并接好排线，再安装好卡口。镜头的主体呢修理完成后呢，我们下面要安装前镜片。首先清洁镜片，再把前面的大镜片呢也清洁一下，这里面呢已经有磕伤了。前镜片这里呢已经摔出问题了，已经不能起到一个良好的固定作用，所以说我们在安装的时候呢，要给它打上一点点胶。镜头安装好后呢，我们先安装到机身上，先测试一下。成像质量看上去还不错，细节表现的还可以。下面我们把镜头调整到50焦段，再拍一张看一下。细节表现也还不错。然后我们再用135焦段进行测试，画质也都还 OK， 没有问题。拆下镜头，最后两步我们把胶皮呢套在上面，最后贴上镜头标识贴，镜头完美修复。最后感谢小伙伴们的观看、评论、点赞加关注，谢谢，再见。